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来聊一个你们再熟悉不过的保健品，因为很多人现在每天都在服用它，它就是鱼油。这时您肯定说，鱼油有什么好聊的？我们都非常清楚它的功效，保护心血管，维持大脑健康，改善视力等等，鱼油的好处可多了。但是您知道吗？尽管鱼油有很多这样那样的好处，如果不正确使用，可能会给我们的身体带来一些健康风险，这个你清楚吗？最后，我们来聊聊哪些人群不适合长期服用鱼油。向日葵健康，让健康生活更加阳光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向日葵健康频道。节目开始，我们首先来科普一个小知识，我们成年人每天服用多少鱼油的量才是正确而安全的？通常，成年人的推荐摄入量如下，对于一般健康保健的人群，每天摄入量约250到500毫克的 EPA 和 DHA。对于为了保护心脏健康的人来说，建议每天摄入至少500毫克的 EPA 和 DHA。但是对于心脏病患者，这一剂量可能增加到1000毫克。对于高3甘油脂血症的患者，医生可能推荐更高剂量的鱼油，每天2000到4000毫克。然而，这些只是一般指导，鱼油的最佳摄入量因个人健康状况、年龄、性别和特定健康目标而异。这时你是不是有个问题， EPA 和 DHA 分别代表什么意思？这是一个好问题，下面我来科普一下什么是 EPA 和 DHA。EPA 20碳5烯酸和 DHA 22碳6烯酸是欧米伽3脂肪酸的两种主要形式，通常在鱼油中以较高的浓度存在。这两种脂肪酸对人体健康至关重要，特别是在心脏健康、大脑功能和眼睛健康方面。EPA 20碳5烯酸，它是一种长链多不饱和脂肪酸，对心脏健康特别重要。它有助于降低心脏病风险，例如通过降低炎症和改善血液循环。DHA 22碳6烯酸 ，DHA 是大脑和视网膜中的主要结构性脂肪酸，它对婴幼儿的大脑发育至关重要，并继续影响大脑功能贯穿整个生命。DHA 对维护眼睛健康和视力也非常重要。这两种脂肪酸不是人体能自行生产的，因此必须通过饮食，如富含欧米伽3的鱼类，或补充剂，如鱼油，来获取。鱼油补充剂通常被推荐用于增加 EPA 和 DHA 的摄入量，以支持心脏健康、脑健康和眼睛健康等。上面所给出的，在3种情况下，成人每天摄入鱼油的量是一个相对比较安全的用量。如果您长期超量服用鱼油，这时您真的要注意了，这样可能会导致的7种情况发生。出血风险增加。鱼油中的欧米伽3脂肪酸，尤其是 EPA， 具有抗凝血作用，能降低血小板凝聚，从而减少血栓形成。但是，当摄入量超过每日3克时，这种抗凝作用可能过强，导致出血风险增加。一项研究指出，正在服用抗凝血药物，如华法林的患者，若同时高剂量服用鱼油，其国际标准化比率 INR 值可能上升，这是一种血液凝固速度的指标，过高意味着出血风险增加。血糖控制问题。虽然鱼油对心脏健康有益，但在一项对糖尿病患者进行的研究中，每天服用超过3克的鱼油，导致部分患者血糖水平升高，需要调整胰岛素剂量。免疫功能抑制。大剂量鱼油每天超过3克，可能抑制炎症反应，从而影响免疫系统的正常功能。长期大量服用鱼油的人，特别是服用超过推荐剂量的人，可能更容易感染，如呼吸道感染、胃肠道问题。超量服用鱼油可能导致消化不良、恶心、腹泻或胃部不适。维生素 A 和 D 中毒。某些鱼油产品，如鳕鱼肝油，富含维生素 A 和 D。维生素 A 的安全上限为每日3000微克，维生素 D 为每日4000 IU 国际单位。超过这些量可能导致头痛、视力模糊、肌肉无力，甚至更严重的健康问题。污染物积累。低质量的鱼油可能含有重金属和其他污染物。一些未经良好净化的鱼油产品可能含有微量的汞。虽然每份鱼油的汞含量可能非常低，但长期大量服用可能导致体内汞积累，影响神经系统。营养不平衡。过量摄入鱼油可能导致体内欧米伽3和欧米伽6脂肪酸的比例失衡，
影响身体。鱼油作为一种天然的保健品，在正确使用的前提下，可以为我们带来多种益处。但是，选择合适的鱼油产品，并遵循推荐剂量使用非常重要，以确保其安全性和有效性。鱼油虽然有很多健康益处，但并不是所有人都适合长期服用。如果您是以下几类人群，必须谨慎或避免长期服用鱼油。肝病患者请注意，鱼油中的欧米伽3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具有降低胆固醇和降低血液粘度的作用，容易导致血液稀释，从而增加出血的风险。因此，肝病患者如果补充高剂量鱼油，可能会增加出血风险。对海鲜过敏的人，这部分人应特别小心，因为鱼油可能引发过敏反应。对海鲜过敏的人应避免使用鱼油，因为鱼油是从鱼肉中提取的成分。如果自身对海鲜过敏，服用鱼油可能会引发过敏反应，如皮肤瘙痒、红肿等症状，甚至威胁到人的生命健康。糖尿病患者不建议吃鱼油，主要是因为鱼油的热量较高，可能会影响血糖水平。糖尿病患者需要控制每日摄入的总热量，以避免血糖升高和波动。鱼油中的脂肪含量也较高，长期大量摄入可能导致脂肪摄入过多，增加肥胖和血脂升高的风险，从而可能加重糖尿病的症状。抑郁症患者不能吃鱼油，主要是因为鱼油可能会加重抑郁症的症状。鱼油含有大量的脂肪酸，可能会导致抑郁症，患者体内的神经递质物羟色胺浓度进一步降低，从而加重抑郁症状，出现情绪低落、兴趣减退、思维迟缓、缺乏主动性、饮食睡眠差、全身疲倦乏力、心慌等症状。因此，抑郁症患者应避免服用鱼油，以免加重病情。孕妇和哺乳期妇女在选择鱼油或补充剂时，应特别谨慎。鱼油中含有丰富的 EPA 及二式碳五烯酸，属于一种多不饱和脂肪酸，可抑制血小板凝集，保持血管通畅。但孕妇在孕期食用，特别是有不规则出血史的孕妇，在食用鱼油后可增加出血风险，从而不利于胎儿在宫内生长发育。希望通过本视频，您对鱼油有了更深入、全面的了解。鱼油作为一种具有多种潜在益处的天然保健品，在适量、高质量的前提下，可以为我们带来许多好处。然而，不是所有人都适合服用鱼油，建议您如果患有某些疾病，在服用前一定咨询医生或专业人士。好了，这期关于鱼油的话题就先聊到这里，下期我们将手把手教您如何选购高品质的鱼油。欢迎您订阅向日葵健康频道并打开小铃铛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们分享的任何一期健康视频了。期待我们下期再见。